看一下，那这一次呢，我们有约到一位很特别的来宾来共进这个晚餐，因为我们接下来的行程都跟他有很大的关系。哪里啊？他在对面。好，你要叫他吗？你要叫他吗？还是我叫？来了来了，紧张紧张，见到自己的偶像。哇，好特别哦！好，这五轴防震下有用吗？你现在手在发抖。你帮我跟他打招呼好，因为我英文没有很好。好，不要那么说了。对对对对，就是保持自然就好。人生最远的距离就是当你看到你喜欢的 YouTube， 可是有50几秒，还有50秒的红灯。好，记录下来。哎，他有融入台湾的。Hey Craig. Hello. Hey, welcome. Hey, what's up, guys? Welcome to Taiwan. You're getting to Taiwan because you cross the red line. You have become Taiwanese. I'm a New Yorker. You are taller than my expected. Yeah. Okay, so we're getting to the restaurant first. 介绍我们是谁？He's Curtis. I'm Curtis. Yeah. Curtis. Yeah. Larry. Nice to finally meet you. Yeah. It is my honor. It's all honors.Yes. So, do you mind if we shoot a video? That's very obvious. Yeah. Oh, okay. Cool. Yo, hello, 大家好，我是阿叶。这次影片拍摄真的很特别，因为我们邀请到了 Craig Adams 一起去爬山。这也是为什么我在2022年短短的6月和9月之间要上第二次玉山的主因。Craig Adams 是谁呢？相信有在看国外 YouTube 登山影片的人都知道，他是无声登山影片 Sun Hiking Film 的始祖。目前频道已有72万人订阅，而且后续有很多人开始模仿学习他的影片风格，我也不例外的从东眼山那集开始练习拍摄这种形式的影片，所以 Craig Adams 可以说是我非常崇拜的对象。这次能有机会跟他一起登山，而且是他远道而来，漂洋过海来台一起登山，我想这辈子能有这么一次的机会，可以说是运气非常的好。好，那我话就先不多说，让我们继续看下去。Here. We get a view of that. Yes, exactly. Yeah, exactly. So Curtis also get the B-roll of shooting. I didn't know that. I've been looking at this for days and I didn't even know. That's pretty cool. Yeah, it's called fate. I want the birds too. it's Bring really the birds hard. In. It's really hard to get the birds. That looks crazy. He will drive it. 所以目前都还听得懂。Is it?大概是 trailhead. Okay, where's the shuttle start? 哦，他说接驳车吗？对对对对。Like, because
the sun will come up, we'll be on the peak, and then we'll go to the other peak. Right. Which is good light, you know, that's golden. I get it, I get it. 他觉得，因为如果说我们很早就出发的话，他因为他用 iPhone 拍，所以就没有很好的光线。他要，因为他会觉得这张影片很无聊。他要的就是光线出来了之后再开始爬，觉得有是想要有好的光线。对对对，因为他 iPhone， 因为他可以用他空拍机拍嘛，他可以爬，然后拍到那画面会比较好看，比起晚上的话。当天见到 Craig 真的让人非常的兴奋，甚至有点紧张。那在餐厅用餐时，可以感受到 Craig 对这次的行程谨慎的态度。毕竟他这次来台是受到台湾官方的邀请，来拍摄一支 vlog 影片和一支登山影片的。所以在餐厅时，我们大部分的重心都在讨论隔天的行程和他想拍摄的画面有哪些。一方面我分享我六月底去玉山竹北的经验，而另外一方面阿元帮我翻译英文给 Craig。那我们今天11:30就要起床，然后12:00跟 Craig 约好在停车场见面，那我们就要准备出发了。我们已经到达停车场，现在正在等 Craig 做退房的动作，那我们会在这边做汇合。I'm gonna shoot you before you shoot me. Alright, do you need a hand? Okay. Oh, cool. 可以看到他拍。In the back for this.Because Curtis have to put his back, so I we are afraid that is. Okay. Yeah. Style and this is spicy with like Sichuan style. 那我们现在刚下。那个嘉义的中埔交流道，那我们会在这边做一些简单的补给。巧克力跟这个鸡肉就这样。这是 Craig 就是挑选的餐饮。I think it's good. We'll see. I don't know. The lighting? Wind? No. This magnet. The wind on the mountain. Like, it's strong, but it's not like.Yes, yeah, so we'll see. Okay, I think it's okay. Mommy. Mommy. Yeah, Mommy. Yeah. So lucky. The best. We're here in the Sen Mu Monastery.稍微买一下早餐，那也有一部分是因为 Craig 他希望就是说能够拍到的画面都是比较明亮的，所以我们会在这边稍待一点，等天再更亮一点，我们会继续出发。Craig's first impression of instant noodle， 他第一印象。Okay， 香。Yeah， it's tasty.If there is any pull away on this road, yes, yeah, we'll do that too. Okay. Because right now it's like just starting to be light enough. You have to set the GPS, right? Yeah, we gotta wait for satellites, and I just want to see it on my map. God, this is gorgeous. It's really pretty up here. This is a good idea. Okay. They will attack you, so be careful. They will attack you. Robber my food. They will robber all your belongings, so be careful. I have this, and I will hit it. Yeah, it's very interesting. Maybe you can. We need to close the door, close the windows. 他要恭喜你吗？
他刚才真的想攻击我。我知道，因为你刚刚靠很近。Almost catch your drink. In his hand. What? Also just not allowed. Not allowed. We will give you a new one. 好恐怖哦！台湾迷好看到我车停下来，他马上冲进来窗户拿 Craig 的那个饮料。对，然后我马上关窗，我马上发车关窗户。对，因为我看到台湾猕猴，我就觉得不对，发现他真的从后门想要窗户进来，然后拿饮料，太恐怖了。前面准备。10 seconds。要靠近。I think it's clean. Check the gate. Fast.我们从上东埔停车场停好之后，就要往派出所跟排云服务中心出发。那个，我们要申请入山证。好，入园。一个。我现在跟阿元到达孟母亭这边，那很明显的，我们的 Craig 先生已经超车非常远的，因为他的目的其实是想要都是拍开阔的视野，那在这一段路对他来讲，或许是没有他想要的景，对，所以他疯狂超车大家，然后我们现在远远被甩在后面。Pine Lodge at 6 p.m. It's crazy, man. Maybe your strength will arrive at.11. Yeah. Craig 现在这边等我们，非常非常感动。Use the hike as your tripod. Yeah, always push it against the wall so you can walk. Someone coming by. Yeah, watch out.Shots are like okay. Like okay? You know, sun isn't good. Craig 的脚程真的非常的快哦，不过他人很好，时不时还会停下来等我们。我相信他应该觉得花很多时间在等待我们吧。不过因为他的脚程太快，起灯时我一直想跟着他的步伐，反而忽略我自己的步调，而中途造成大腿抽筋，花很多时间在休养。之后就没有让他继续等待我们，而直接约在派云山庄集合。我跟阿元终于到达派云山庄了，那我们现在要准备 check in。现在是晚餐时间，我们今天预约5点的晚餐。吃完早餐就出发吗？就5分钟。他有早餐吗？他说他没关系，他在那个工地喝茶。是4点吧？他等那个抽到了4点多钟。像你们交往的时候10点也可以。哦，对，四点是他。Faster, but not that fast. Oh yeah, no really. Yeah, maybe you downhill by 4, maybe we 5, 6.正在前往北峰，他一个人要挑战，加油！等下超陡坡。那我们现在是9月29号，然后我现在正在那个这个叫哪里啊？风实在太大了，我们现在正在下主峰的风口。这次的风真的超大了，不愧叫风口，因为我上次来的时候风真的比较小，不过好处至少是比较不会潮湿哦，所以应该不是不会滑倒啦。对，不过风真的是大到很那个啊、哦。好，那我们就继续喽。这边是小蚊蚁啊，小蚊蚁啊。Hi, Craig. Good luck with your shooting. Yep. Have fun. Good luck.Enjoy.
间有限，那现在就从北峰离开，我们要去主峰了，要稍微跟上一下 Craig 的脚步，根本跟不上。现在快到主峰了，发文的时候其实好像就已经看到 Craig 在那个 story 上面说他已经在登山口了，我的妈呀，超快，他已经在登山口了，我们才在主峰而已，我们要赶快下山了， Go Go Go。终于登出这一次的玉山行程了，阿元还在后面一点，不过他刚才跟我讲他已经到蒙古厅了，所以应该他也快到了。接驳车司机在我经过这里的时候我就看到 Craig 马上叫我停车。So sorry, let you wait for us.That's okay. Let me use Mandarin to tell everybody. 他十点半就到达那个登山口了，太快了。Unfortunately, they got the flicker. 然后我们来到中立的冷川牛肉面来吃宵夜了。会辣吗？ A lot of flavor. Yes. You feel salty? Mm-hmm. Okay. Winter. Thanks again. Thanks for having us. Yeah. See you next time. Yeah, next time. Bye. Get some sleep. Thanks again. See you. Bye. Bye.好，那这次的影片就到这边，简单做个总结一下，这次能有机会跟 Craig Adams 一起登玉山，要从2022年的4月开始说起。在4月12日时 Craig Adams 在他的 IG 限动发布了说今年要来台湾的动态消息，当我看到这个讯息时简直是快失去理智了，这也太棒了吧，我的 YouTube 偶像要来台湾登山耶，我心里想如果有这么难的机会，为什么不再创造一个机会，那就是和他一起登山呢？但是要跟他联系上是非常困难的事，因为他的 IG 和 YouTube 通常会有大量的讯息和留言，一般是不可能有机会阅读到我们的讯息的。于是那几天我跟阿元想尽办法，最后阿元协助我找到 Craig 的联络方式，在台湾时间4月21日是凌晨2点，我把邀请他的讯息刷送出去，没想到就在当天的早上9点就收到他的回复了，就这样陆陆续续的跟他在线上讨论这次要来台湾的行程和一些登山的讯息。一方面是我们很想要跟他一起登山，另一方面也是希望能在他这次来台时协助他规划行程和办理一些登山手续。不过最精彩的是在申请山屋的部分，因为 Craig 在9月10号告知我们拿到台湾签证，而我们预计9月28号要登山的话，那就只剩下18天的时间可以申请山屋了。收到讯息后呢，我赶快申请白云山庄，不过因为已经超过外国人35天前能保障的名额，而当时候补又在36位，且前面是80多人的人数在排队，机会是非常的渺茫，所以为了避免没有补上，
另外我也申请后谷天池山庄走奇莱南华的行程，因为天池山庄后谷是用抽签的方式，觉得或许有比较高的机会可以补上，没想到结果在9月22号告知候不上天池山庄，并且当天就要先付款才能保障天池山庄的船位，然后我们也在9月24号付款天池山庄的餐厅和睡袋的部分。不过呢，因为在这段期间我还是一直的保持关注排云山庄的进度，因为我心里的第一名还是很想要带 Craig 一起上台湾的第一高峰玉山。最后在9月3号关闭9月28号入住资讯时，排云山庄候补只剩下三组九人，看似机会就在眼前了，我赶紧发信给预管处询问，就算在关闭系统时也帮忙留意那个候补的进度。然后9月4号得知只剩最后一组，但是是七人的团体，那就这样一直继续等到登山的前一天，也就是9月28号的凌晨，终于收到预管处信件通知我们候补上了。真心觉得运气实在太好了吧，所以大家决定照原定计划去爬玉山喽。至于天池山庄已经付的费用就这次因为申请时间紧迫，其实我当初也有列出几个方案给 Craig。 Plan A 就是台湾最高峰玉山主峰和北峰的行程，那我们的 Plan B 就是能见风景相当漂亮的奇莱南峰和南华山，而且还有最后的 Plan C， 就是不用申请任何山屋的合欢群峰。中间其实也有申请过奇莱竹北的等线山屋和帐篷区，但是没有申请上。不过这次的行程，真的是受到山神的眷顾，不仅让我们的最后一天候补上排云山庄，而且登山这两天天气也是非常的好，都是出大景，也算是补考我6月份登主峰时都是白墙一片。那这次的故事就到这里，欢迎大家留言说出你的感想，或是分享自己的经验。我是阿野，我们下次山上见，拜拜。